夏天来临，全联推出新品太妃糖雪糕来帮大家消暑，更有一系列冰品打折，要来解你的热。此外，全联还推首次饮料冰品积分几点活动，可以换购独家印花乐宝冷袋、野餐垫等。一美太妃糖雪糕，雪糕遇上太妃糖，英国最具代表的经典口味，无添加色素，使用台湾生乳制作，于外层撒上焦糖包裹的杏仁颗粒，香甜浓郁，非常好吃。而热销数月的小美黑糖真奶雪糕至今人气仍然不减，凭借焦香黑糖浓郁奶香搭配 Q 弹珍珠成就浓厚系极品雪糕，已经卖了将近1亿元。志载冰城系列冰淇淋秉持在地品牌精神，严选小农农作在地新鲜水果制成的特色冰淇淋，强化食材水果本身最真的好滋味。此外，先前窜红的阿奇农牧场牛奶雪糕，以及由偏乡及弱势学童种植的凤梨制作而成的工艺甜点百吉棒棒冰凤梨口味等，也都在折扣优惠之中。25%7前购买饮料冰品单笔消费满50元，即可获得一个饮料冰品积分，即满指定积分即可以加价购获得市价680元印花乐独家联名推出的宝冷袋野餐垫。5个积分加199元 ,10 个积分加169元。全联真的很知道大家夏天想要什么，一大堆冰跟冷饮来帮大家消消火。这么赞的活动大家快冲啊 Q 的。